袁南讲话了，你还记不记得我在里面跟你说过啥话吗？老汉一瞅，老汉确实忘了啊，瞅瞅袁南，记不住了。你说啥了？我说呀，我说你别让我逮住你，逮住你呀，你他妈就没好啊！你看这哈尔滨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的，你今天让我碰见了，算你倒霉了啊！袁南说这话，从后腰叭就把家伙事往出一掏，啊，啪就给顶上膛了。这时候啊，袁南这一掏家伙事，这面赵宝成都懵了啊，包括杨彪说：“哎呀，这南哥，哎，这面啊，这个他有几个小兄弟啊，你包括身边的司机啥的，但是老铁。”司机啥的刚要野摸家伙，可能身边备注也有家伙刀枪啥的，但这时候老铁那张军唐立强，他啪啪啪啪家伙事7、8把家伙全掏出来了啊！都他妈别动，都别动啊！谁也别动。此时这时候老汉瞅瞅南哥，南哥你饶了我吧，南哥我错了啊！我真他妈不长眼，南哥我错了，南哥你饶了我吧。袁南拿着家伙事啪着一推，照着老汉的这个大腿啊，这个左腿膝盖这嘎达，就把膝盖给打了啊！这老汉一捂大腿哎，捂大腿。这时候赵宝成都懵了，说咋的了这是啊？他俩怎么还有仇呢？啊！而且这逼挺猛啊，来他妈7、8个7、8把家伙事杨彪都无语了。杨彪讲话，我操妈的，这得亏我没动手，动手他妈今儿他妈小鸡儿都给我嘎去了。就在这时候。哎呀，服了，兄弟，别打了。袁南拿着家伙事又指着他的右腿，照右腿的膝盖给二孩右腿又给磕了啊！就那集还记得有人说二孩后来啥结果啊？二孩就混得了这个结果了，这不嘛，话不多说，欠江湖的总有要还的一天啊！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呀？二孩倒霉，刚出来2、3个月就碰焦元南了，而且还跟焦代发先碰见的。这不老铁啪啪2下子把俩腿就给崩了元南一瞅，服吧？啊，服了，南哥，服了，南哥，服了，别打了，南哥啊，再打死了，南哥啊，南哥我错了，南哥啊，那个南哥让我上医院吧，南哥我服了。元南瞅瞅他，不服气，你他妈可以找我来啊，我就得赚钱。知道不？我知道了，南哥服了，南哥啊，行啊，赶紧啊，这你带的随从啊，快领他上医院吧啊，别他妈死这儿啊！那俩小子一瞅懵了啊，快啊！二哥扶着老汉这就出去了。这老汉一出去，焦天发都不知道咋回事，说我儿子怎么把这小子崩了呢？那小子也没打我呀啊，他俩怎么回事？什么丫头卷？焦天发都懵。但也就在这时候，赵宝成都被吓够呛啊！说一瞅这逼真狠呐，8个人8把家伙，而且把老汉给崩了啊！这时候，袁南瞅瞅他出去了，再瞅瞅这个赵宝成，一转身啊，瞅赵宝成，哎，哥们儿，这回该说你的事儿了啊！赵宝成瞅瞅，不是，哥们儿。爸呀，哎，焦代发一瞅，儿子，是不是他打的你啊？啊，对，就他打的我。别人动手没？别人没动手，儿子就他打的。行，我叫焦元南啊，我爹焦代发，你把我爹打了，我是不是得教育你呀？啊？哎，哥们儿，那个这么的，哥们儿，你听我说句话行不？袁南都要开枪了，你听我说句话行不？袁南瞅瞅他，你说我听听。你这么的，哥们儿，那个你这样，那个钱呢？我不知道是老爷子是你父亲啊。那个你这样，那个赢的钱呢，我给他退回去啊。我这么说吧，我一共给他拿回10万块钱，你看看行不行？我拿回10万。老铁，邱天发赢他就他妈赢了7、8万，他拿回10万，那就相当于他把赢的钱抢回的钱拿回来，又鸡巴给2、3万块钱一样啊。
那也是表态了，说你看我对不住了哈，这个我赢的钱我拿我给10万块钱，你看行不行？10万块钱，别打我了，哥们儿啊，咱们没啥仇，都是哈尔滨道上人，是不是啊？可能有些朋友啥的可能都认识，打我没必要啊，哥们儿，我知道你狠呐，哥们儿啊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。这时候啊，袁南瞅瞅他，焦点发讲话了，10万，我他妈刚才就赢7、8万啊，你再给拿5万吧。啊，焦点发啥意思？那意思拿15万。他瞅瞅，15万，是15万，就15万，师傅给你拿。袁南讲话了，瞅瞅他爸，你看他爸说了吗？儿子，拉倒吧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给他拿15万行了。但袁南他妈讲话说，我爹让人给打了。这他妈我要是不给他点教育，这以后别人再打我爹，再给我赔钱，是不是？他可能考虑的会更多。你包括屋里面可能个别社会都有认识袁南的。这时候袁南讲话了，拿着家伙事儿，拿多少钱？15。杨彪啊，你这认识，你帮我说2句话啊，杨彪啊，操你快点的，杨彪啊！他以为杨彪认识焦元南，肯定关系不错呢。说你看杨彪，你说几句话啊？这进入到现在你都不鸡巴说句好话，你说几句话啊？操，我这都惹祸，你这说2句呀？啊，你这么的啊？那个这杨彪讲话了，我他妈说啥呀？不打我都不错了。这时候袁南讲话了，钱呢？钱那啥，你过来，哎，他这嘎子有个10来万块钱啊，把这钱这么一捋吧，差不多。哎，杨彪，借我5万，借我5万。杨彪瞅瞅，那杨彪跟他关系不错呀。啊，杨彪讲话呢，这行。杨彪在桌上就给这批拿了5万块钱，他还挺有面子啊。那个年代老铁能在别人手里面借个5万10万的，在局子上挺牛逼的，就他也有钱。这不杨彪就在这嘎拿了5万块钱，加他那10万，一共15万嘛。这不15万块钱往这一推，你看那个啊，发哥呀，那个不好意思了啊，那个老弟有眼无珠了，这你不对劲了啊。然后这钱呢就当给你补偿了啊，多了就那么地了啊。发哥，让你儿子饶了我吧。焦点发瞅着，儿子，行了，可以了。哎，袁南瞅瞅他爹，再瞅瞅杨彪，又瞅瞅这小子，钱你给了，我跟你说，那你打我爹这个事儿咋说呀？不是，我不都给钱了吗？那不就是啊，赢的钱再加上刚才给的这个属于赔偿吗？哥们儿，你这给完钱你怎么还得理不饶人了呢？老弟，不是别的啊，这个哥们儿，这没有这么办事的，我这都拿15万了，你爸刚才一共就赢7、8万块钱，我这给拿15万，就相当于赔6、7万了，这7、8万了，这还想难为我呀？这是哥们儿，有点讲话呢，那是他妈2码事儿，你给钱是应该的。我爸他妈耍钱赢你钱，你往回抢，你他妈赔双倍那都是正常的。还有，就你他妈不给钱，我也应该削你。但你给钱呢？今天啊，你刚才看见那个老憨儿没？叫二憨子，你正常跟他是一个下场啊，双腿应该给你废了。但今天看你给钱的面子上，我他妈轻点打你就完了。不是，哥们儿，不是你不能这么办事，我这给钱还挨打，一枪俩眼啊！不是，彪哥，你帮我说2句好话。你看你这杨彪讲话了，我就别吱声了。这时候啊，不是你这袁南他没说完话呢，袁南把这家伙事一顶，直接顶在他的肩膀上吗？不是本来准备要把他双腿打折，那二憨的双腿不就打折了吗？顶膝盖，但是没打他腿，打他肩膀啊，就顺着膀上啪的磕。他这俩兄弟都没敢动手，因为后面唐立强、张娟、傻子、哑巴都拿家伙事顶着。这时候袁南当时啊，打他肩膀一下子，瞅瞅他，服气不啊？服不服气？服了，哥们儿，别打了，服了，哥们儿，服了行啊。你要不服气的话，可以找我啊，我是南杠的，我叫焦元南，知道不啊？太欺负人了。那你没听着前面吗，哥们儿？那前半集他耍钱，他鸡巴人家焦点发撒钩宰他撒妻，他往回抢钱，他给焦点发一顿揍一顿电炮，那你说他欺负人不？他这个事儿吧，还真就不愿意焦元南，他欠干老铁啊！你没听着前头可能，砰的一响，打完之后，
袁楠讲话了，行了，就这么地了啊，今天就鸡巴，就到这儿了。但是我告诉你啊，你记住了，下一次啊，你再跟我俩鸡巴整这些没有用的，让我哈尔滨碰着你啊，嘚儿喝的，包括跟我爹啊见面，你给我低调点，你要整没有用的，你看我他妈干不干你？说着话，袁楠把这家伙事一拿，往腰间一别，啊，走，这不嘛，众人呼呼啦啦走了。你是袁楠，你给他干销户，哎呦我操，你们这听故事听的嘛，动不动就销户，那不行啊！老铁，这时候袁楠领着这帮兄弟，这不就撤了吗？当焦元南领这帮兄弟这么一撤，这时候啊，屋里面的杨彪啊，包括兄弟，还有当时他这个赵宝成带的兄弟，快点的送我上医院，那胳膊那穿的白衣服都阴出来了啊！说快点送我上医院，快点的！老铁，他们咱先不说，咱说袁楠他爸，等焦殿发一出来啊，焦殿发拿着兜装的嘛，让老板找的兜一共20万啊，再加他的本那么23万了嘛。小兜一装，焦殿发出来了。哎，不是15万加3万18万，18万往出这么一装，哎，这焦殿发讲话了，出来之后到门口了，儿子，哎，这当时唐立强还有袁楠，包括他们都回来瞅瞅，叔啊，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那个儿子，谢谢你们啊，哎，谢谢孩子们啊。这样，这里面啊，这个一共有18万，袁楠呐，刚才这个耍钱之前我给你借3万，我还给你啊。然后呢，我再给你拿5万，你们几个兄弟啊，那个叔也不给你们买啥了，你们自己出去吃点喝点啊，买点东西啥的吧啊。袁楠瞅瞅他，咋的？那个我留10万，给你们拿8万，我不给你们借3万吗？剩的5万块钱你们就花吧，你安排吧。啊，大伙瞅瞅，不用，哎，叔啊，那咱自己家事那不用。焦殿发讲话，那能行吗？啊，这都是我的孩子一样啊。小双啊，来，把钱接过去。小双瞅瞅袁楠讲话了，拿来啊。焦元南讲话不拿鸡巴白不拿啊。他爸焦殿发挺会办事儿，那他爸不白得10万块钱吗？挨3电炮，反正一个烟灰缸，他得3万块钱，得10万块钱不少了。这袁楠呢，那3万就是他的钱，剩那5万，大伙那不就可以分吧了吗？大伙也挺高兴啊。哎，这众人讲话是差挺好啊，老爷子挺讲挺社会啊，老爷子办事不白办啊。话不多说，他们这不就拿钱这就走了啊？出去那可能当天就去消费就玩去了，大伙分点。焦殿发回家了。那再说这面，等这面啊，老铁，谁呀？这面不是别人，杨彪，还有当时咱说了杨彪的兄弟，你包括当时赵宝成的兄弟，领着赵宝成就往医院送。等他妈送到医院了啊，咱说了啊。这时候这个杨彪就说了，说那个啊，一会儿医生来给你手术啊，你看你说你非得惹他们干啥呢？焦元南的那他妈不好惹呀，你是不知道啊，这帮逼小挺狠的，狠，操你妈，他敢打我，你等着。不是，哎，这时候阿 Sir 就进入了啊，由于这个枪声啊，你包括赌场里边可能人家有报警的了，这咱就不说是谁报的了。人阿生闻讯就赶来了，肯定不老板啥的就报警了呗，或者说人家其他的看客说操嘛动枪了，反正人阿 Sir 就来了啊，还没等手术呢就来了啊。阿 Sir 讲话了，哎，那个谁被打了枪啊？怎么回事？我们是到底哪派出所的。哎，这一看来人了啊，这时候他这枪声还没手术呢啊。阿 Sir 来了啊，说那个我是这个被打的啊，你们哪的？我们道理的啊，你们这怎么回事啊？啊，这是啊，兄弟，你们别着急啊。那个，我跟你这么说，我跟你们道里区那个刑警队长啊，那耿红耿大队关系非常好啊。底下几人一听，怎么的啊？认识我们耿队？哎，道里区刑警队有个大队长啊，说这耿队长啊，你认识耿队长啊？认识耿队，你认识耿队也不行啊！你这都动枪了，你这案子我们得那啥呀？这枪案必报。老弟，你这样，我一会儿去手术，可能一会儿耿队长就得来啊。等有啥事我跟耿队长说，你看行不行啊？然后你们先回去，我也跑不了啊。就你一个受伤的吧？没啥人命啥的吧？啊，没有人命，还有一个受伤的，在别的医院住院的啊。我一个哥们儿就因为赌博耍钱的事儿，没有大事儿，哥们儿，你们先回去吧，忙了啊。啊，这就啊，那就人做个简单询问呗，说啊，因为耍钱赌博啊，说动枪了，哎，但是人当事人认识耿队长，说那等着吧，记下来联系方式，说行啊，等那个完事儿，那个我们跟耿队长汇报啊，耿队长那边已经收到消息就完事儿。这逼跟耿队长是发小
啊，要不怎么说他有白道关系呢？他挺厉害。有人说那不大呀，在道里区星队队长挺牛逼的啊，该说不说啊，人家够劲儿。那话不多说，当阿 Sir 走后，这杨彪就劝他说：“那个宝成啊，你先治伤，等会儿啊，我跟你说点话啊，你去手术先啊。”杨彪跟他关系正经不错的，通过这个2个小时的手术吧，这时候天都已经鸡巴黑了啊，他从这个手术室也出来了。他从手术室出来之后，杨彪啊，这个麻醉药劲儿也过去了啊。咱们简单的说那个宝成啊，这个事儿你准备咋办？赵宝成抬头瞅瞅，咋办？你妈的啊！我他妈指定得干他，我咋办啊？我指定得磕他，不是。我跟你说，这个焦元南呢，挺他妈厉害。他这个团伙还有这张军的都挺狠的。你包括咱说了，还有个鸡巴杀，就他这个团伙都是杀人犯。我这么跟你说，那人命都不少条啊！我都吃过他们的亏啊！我就这么跟你说，你跟他们干，就相当于跟天干呐，那惹不起他们，咋的啊？那么牛逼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，咱说了，就哈尔滨很多大哥都折在他们手上，你就信我的，没错，信你的。操你妈！信你的！刚才搁那嘎达你不帮我说句话，给我打这逼样，老汉腿都被磕了。妈，这仇我肯定得报！我他妈管他谁呢？爱你们谁！老铁，这逼就认死理了。那你说他比袁南大不少啊？他得有40左右了。他被这个袁南给磕，他能服吗？不大一会儿，正他俩说话呢，谁来了？耿红，耿大队啊，不是支队，是大队啊，分局叫大队，市局叫支队。来了个谁？来了个耿红，耿队长。这耿队长领着几个随从从外面这个病房，那个这是宝成的这个病房不啊？这一推门，赵宝成的兄弟啊一瞅，哎呀，耿大队，道里区刑警队长耿红就进来了啊。这时候宝成在这躺着啊，其实他叫赵辅成啊。咱们为了下一步这个口误容易，因为赵辅成像他妈哥俩似的。咱就可以改个名叫赵宝成。这宝成啊，从床上这床就摇起来了，他能那个斜着这个90度啊。他一瞅，哎呦我操，耿红啊，哎呦我操，老耿啊！耿红跟他从小是发小，耿红就过来了，说咋的了啊？这他妈被人给干这样呢？我刚才听手下报告说咋的，因为耍钱咋回事啊？耿红跟杨彪并不熟悉啊，这时候这个他就说了。哎呀，我耿啊，妈的，我在道里区那个赌场那耍钱啊，然后他妈碰个鸡巴流氓子，老蓝马子，他肯定死鬼了，他给我赢了啊，我这不认呐，往回要，这不吗？发生冲突，我给他揍了，结果这逼他儿子来了，领了一帮流氓子8、9个啊，拿的全是东风3、东风5，进屋梆给我朋友腿都给打了啊，那双腿给打折了，给我这肩膀也磕了。耿红一听怎么的？给你朋友腿打了，我朋友不是因为这个事儿，好像是别的事儿吧，得罪他了。但是我这个朋友吧，跟他这个跟他也是有点凉的吧，我就不细问了，跟我朋友没关，就说我的事儿吧，给我打这逼样也不行啊，你这中枪了。他毕竟不是传统那种古典流氓，像昨天晚上讲的姚红庆，他就办不成这事儿。耿红一听，谁呀？啊，耍钱的谁打的你？你说，妈多大流氓能咋的？多大流氓见咱们面不得他妈低3分矮3分啊？那从那个邢队长那个角度来看，那确实流氓的你再牛逼的，你见他们你都得低调点。耿红就把这话就说了，说多大流氓能咋的？说谁？那谁？一个是这个鸡巴叫焦电发的，好像鸡巴家在道外是在哪住？老蓝马子老皮子，焦电发啊。还有呢，他儿子就焦元南啊，叫焦元南，就主要就是这个焦元南最可恨啊，他打的我动的枪。焦元南，这个名这么他妈耳熟啊，他搁哪混的？好像哎，杨彪，他这一说话啊，瞅瞅杨彪，他对袁南不熟悉啊，他知道杨彪跟他们袁南挺熟，哎，他瞅瞅杨彪，彪哥，那个叫焦元南呢，他们鸡巴在哪玩的，搁哪混的啊？我看你跟他挺熟的。啊，耿红一听，你跟那个焦元南
关系挺好啊。我跟焦艳楠关系不好，只是认识而已。啊，那他在哪玩的？怎么能找着他？来，哥们儿，你跟我说一声啊。这杨彪一瞅，杨彪知道焦艳楠他们狠呢，说：“耿队长，这事儿吧，我就不参与了啊，因为啥呢？因为这个对面吧也不好惹。说实话，这我跟那谁也不是。”你参不参与的，我这是以道理去兴队长的这个命令啊，这个身份跟你说询问啊，咱们是做个回局里做个笔录啊，还是咋的呀？我就想问问他是干什么的，他该哪玩的，该哪混的。这杨彪一瞅，不是你说你们这，我只能告诉你啊，他是这个南岗区火车站那附近的，该南岗附近的火车站附近，他有些名气，别的我就不参与了。那谁呀？那个宝成啊，我回去了啊，我不参与这事儿。赵宝成讲话不是，彪哥，鸡巴是哥们儿不？不是，我都这么劝你了，拉鸡巴倒得了。你说你怎么这没完呢啊？这点事儿啊，你别因小失大，我都跟你说了，对面不好惹，你不用管啊。有王鹏罩着，这时候还不认识王鹏啊，说你不用管了啊，我。不是我这不听劝，我可走了，我不参与这事儿啊！我可发誓跟我杨彪没关系，你们谁也别说我杨彪的事儿啊！我可啥也没说，我走了。杨彪气坏了，杨彪转身，杨彪这就走了。这杨彪这一走，领着俩随从，杨彪还领着兄弟呢，他们这几个人就出门就走了，下楼了。等他们出门一下楼啊，杨彪俩兄弟啊，一个开车的，杨彪坐副驾驶，他妈讲话了。不知死活，还有鸡巴抓焦艳楠咋的啊？你焦艳楠的团伙，你抓住一个，他妈剩下多少人都能干死你。彪哥怕了，彪哥讲话我都没提赵福四吓死你。那赵福四那人命那多些呀，那他妈马氏大哥一家3口4口灭门，小孩都没放过，多狠呐！啊，你跟他扯，操，自不量力啊！不是